全世界最神奇的10个动物巢穴，第1名大小堪比4000个金字塔。说起驻扎巢穴，你可能第一时间会想到鸟类，但你可能并不知道，鸟类并不是唯一筑巢的动物，而且一些动物巢穴的精细程度、工艺之精巧，甚至可以与人类的工程技术相媲美。今天就跟着世界之最 TOP 一起看一下全世界难以置信的10个动物巢穴，夸张程度远超你的想象。第10名，水底蜘蛛网。分布在欧亚大陆的潜水中蜘蛛，是我们已知的唯一一个几乎毕生都在水下的蜘蛛种类。不过，它们并不能像鱼一样直接从水中获取氧气呼吸，它靠建造自己的潜水钟。这里就不得不提到它们那套巧妙的呼吸系统。首先，它在水里的植物之间绘制一个圆顶状的网，然后升到水面，用腿上和腹部的细毛捕捉一些气泡，再将这些气泡带到蛛网下放开。如此反复几次后，它就能做成足够大的气泡，让自己待在里面。这个气泡就是潜水中蜘蛛的潜水钟，可以非常高效地交换气体。这些气泡甚至可以从静止的水中吸取氧气，水珠至少可以在里面待1天，而不需要补充氧气。潜水中蜘蛛开始捕猎的时候，它们会先固定猎物，然后带领一系列的气泡下水，围绕着猎物建立一个巢穴。这样的巢穴一旦建成，就好像是它们在水下的餐厅，让它们可以能像在陆地上一样吃东西。而且当它们有了一个稳定的巢穴后，就会从巢穴中挂出小的蛛丝，这样蜘蛛就能感觉到水中是否有其他可能的食物经过。如果有，它们会迅速出击，抓住食物，把它拉回气泡中，然后开始享用美餐。第9名，唾液巢穴。墨蝉是一种在欧洲、北非、俄罗斯、日本以及美洲都可以找到的昆虫，但它们的最大长度仅有8.5毫米，所以在灌木丛中不太容易被发现。它们擅长奔跑和飞行，而且为了躲避掠食者，它们发展的特别善于跳跃。但其实最特别的是它们保护自己幼虫的方式，它们会产生大量的泡沫状的唾沫，而当数量足够多的时候，这些唾沫和泡沫会像下雨一样从树枝和叶子上滴下来。如果拨开泡沫，你就会发现里面会露出个小虫来。原来这个泡沫竟然是新生幼虫的巢穴。这个巢穴不仅能保护幼虫的身体，也为它们提供了所需的水分。幼虫至少会在那里待上50天，直到它们长到成年。一旦这个巢穴完全变得干燥，它们就会开始寻找自己的配偶，开启新一轮的生命循环。第8名，海底沙房。在1990年代，一队潜水员在日本的岩美大岛海岸外潜水时，在海床的沙子里发现了一些神秘的、宽达2米的圆形结构。一开始，大家都以为这是像麦田怪圈一样的神秘存在，没有人能说得上来这到底是什么东西，是怎么形成的。终于，20年后，这个当年的未解之谜终于揭开了它神秘的面纱。这些精妙无比的圆形结构竟然是白斑河豚的巢穴，又或者说是它的婚房。白斑河豚的平均体长为12厘米，但建造的婚房平均直径却有2米，显然这个任务并不轻松。为了建造比自己体积大上数倍的家，这些小家伙通常要花费1个星期甚至更长的时间。尤其是在建房的过程中，他们没办法休息太久，因为一旦暂停建造，未成型的婚房很可能会被水流、其他生物破坏，导致前功尽弃。在建婚房的时候，白斑河豚会认真地挥舞着鱼鳍，使海底的沉积物浮起来，堆积成一座座山脊。为了让婚房更加精致，他们还会把优质的细沙含进嘴里，在建造中间的圆圈时吐出来。建好婚房之后，白斑河豚还会对其进行装修，比如找来鲜艳的贝壳放在山脊上作为装饰，这样自己的家会更美丽，女孩子们也更容易被吸引。建好婚房之后，雄性白斑河豚唯一要做的事就是等待雌性白斑河豚的到来。白斑河豚妹子如果被豪华的婚房吸引，就会主动来到圆圈中央。这对新婚鱼将进行短暂的交配，亲亲脸颊，碰碰屁股。交配结束后，雌性会把卵排在中间的圆圈里，之后潇洒离开，而雄性则守着这些鱼卵，
等它们孵化成河豚宝宝。值得注意的是，白斑河豚交配结束后，并不意味着婚房没用了。婚房可以很好的保护鱼卵不被轻易冲走，等待1周的时间，河豚宝宝就能孵化出来。此时的婚房才真正结束了自己的使命。第7名，群居鸟巢。通常情况下，鸟儿在繁殖之前会建造一个只属于自己小两口的巢，但是非洲南部的群居编织鸟的做法有点不同。它们会在树上或其他高大物体，如电线杆上建造一个可以容纳100对鸟的超大巢。这些巢也是所有自然建造的巢穴当中最大的。这种聪明的鸟类已经学会了如何通过共同合作建造出比单独行动更安全、更豪华的巢。同时，这样的做法也有利于将最好的基因传给下一代。更神奇的是，有时候鸟儿个体甚至会放弃自己的繁殖权，转而去帮助他们的邻居。这些巢穴的内部结构也十分精巧。在巢穴内，每对小鸟都有自己独立的房间，里面有独立的室内空间供每对鸟居住。它们可以通过入口进入巢穴的底部。就是这么一个巨大的巢穴，偶尔也会被其他鸟类所占用，如猫头鹰和灰山雀等。有时候它们会在顶上重新筑建自己的巢穴，或者是直接将它们占为己有。当然，对于人类来说，这样的巢穴会带来一个问题：那些在电线杆上建造的巢在雨季时常常导致停电，而在夏天干燥的时候，它们又容易着火，多少是有点尴尬。第6名，树叶房子。编织蚁也被称为绿蚂蚁，原生于南亚和澳洲的森林地区。不同于其他蚂蚁，它们并不会在地面上建造大型的巢穴，而是利用一种特殊的技巧，在高高的树上建造栖息地。它们的基本的思路就是找到一堆结实的叶子，然后把它们绑在一起筑巢。编织蚁们的分工也特别明确。一开始，他们会先派出侦察队来勘测地形。他们会先找到区域内看上去最坚固的地方，作为巢穴的选址。选址完成后，他们便开始物色建造材料、叶子。一旦有一只蚂蚁成功用大颚掰弯一片叶子，其他的蚂蚁就会加入帮忙。如果2片叶子之间的空隙超过了一只蚂蚁的长度，它们就会组成蚁链，以便将叶子拖拉到一起。这时候，其他蚂蚁也没闲着，它们会从之前的巢穴中把幼虫搬出来，然后在叶子的边缘轻轻敲打幼虫们。这时候幼虫们会分泌出一种丝，可以用来将树叶绑在一起。完成后的巢坚固且防水，通常在24小时内就可以完成。但是新的巢穴还是不断的在建造，因为可能会有巢穴因为暴风雨或者其他不可预见的事件而被摧毁。编织蚁的群族可谓相当庞大，有时可包括多达100万只工蚁，在大量树叶上绵延有超过100个巢。但是每个群族仅有1个蚁后，主要在巢中产卵和孵卵。第5名，纸巢蜂窝。全球有超过300种纸巢黄蜂，其中有22种被发现生活在北美，是一种最常见的害虫。被判定为害虫的其中的一个原因就是，它们建造巢穴的速度实在太快了。如果条件适合，这些巢穴结构可以变得非常庞大。不像其他的蜜蜂或黄蜂，纸巢黄蜂通常利用开放的蜂巢和柱子来建造它们的巢穴。它们从木头和植物中收集纤维，然后和它们自己的唾液混合制造出纸，然后用来作为建筑材料。一旦建造完成，蜂后会在每一个6角形的细胞中产下一个卵，几天后一只幼虫就会出生。它们会被喂食咀嚼过的昆虫，为它们提供成长所需的营养。一旦它们准备好进行变形，它们会在各自的小室末端织一个丝帽。1个半星期后，当黄蜂准备出来的时候，它们会在丝帽的上方切一个洞，开始进入新一轮的循环。第4名，风暴鸟巢。若你曾造访过印度次大陆的草原或耕地，你很可能曾看到过一大群的波亚之鸟。雄鸟的头部和腹部有着醒目的黄色羽毛，但这个物种有个很特殊的地方，那就是它们筑巢的方式。波亚之鸟在雨季繁殖，所以它们的巢穴必须足够坚固，能够抵挡风暴。它们的巢穴完全由雄鸟建造，巢穴由叶片、草和棕榈等条状物编织而成，
通常挂在水面上的树枝上。作为一种群居物种，它们会在彼此附近建造多个巢，每个巢都有一个中央巢室，通过一根长长的垂直管与侧门相连。搭建这样一个巢穴大约需要整整3周的时间，平均需要做大约500趟的采集材料的行程。令人惊奇的是，这些聪明鸟如果在雨季开始前就建好了巢穴，它们会倾向于选择树的东侧，因为能尽可能地抵挡风暴。然而，那些在季末才开始繁殖的鸟，则会选择树冠中央的地方筑巢。这大概就是鸟们的求生智慧吧。第3名，白窝金丝燕巢。白窝金丝燕是世界上最有名的巢穴建造者之一，但它们的筑巢过程可以说是所有物种中最离奇的，因为它们的巢穴就是用自己的唾沫构建出来的。这些金丝燕原产于东南亚，常在沿海和山区捕食小型飞行昆虫。它们在洞穴内筑巢，利用墙壁的凹凸不平，并使用自己的唾液作为建筑材料。通过使用这种很快会凝固的稠液体，它们能有效地将它固定在任何形状的表面上，并可以雕刻出自己需要的巢穴尺寸。巢穴由2层唾液构成，硬化后的巢穴是白色的，部分透明。巢穴的直径大概是6厘米，大概1厘米厚，非常适合照顾2个蛋。这时候你可能已经发现了，这些巢穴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燕窝。人们认为燕窝不仅有药用价值，还能催情。也正由于燕窝具有较高的商业价值，金丝燕的交配习性经常被人类打扰。巢穴的被盗导致一些地区的金丝燕数量已经接近灭绝，但还好，现在已经有一些商业养殖场开始培育这些巢穴，金丝燕的数量也在慢慢开始恢复。第2名，斑眼种雉。斑眼种雉这种像鸡大小的地栖鸟类是澳大利亚的土著居民，他们铸造的巢穴也非常有特色。种雉科所有种类都不能孵卵，所以它们会将自己的鸟蛋产在地下洞穴或者由腐烂的植物和树叶堆积而成的土种里面，依赖天然的热量进行孵化。一般来说，雄鸟会先选择一个开阔的地方，然后挖一个大约3米宽、1米深的洞。接下来，它们会往这个洞里填充各种植物残片，比如树枝和树叶以及一些沙子，直到它升高大约70厘米。就这样，这就变成了一个堆肥场。等雨后，鸟还会翻动这堆物质，促进里面的枯枝分解。这时候，在这堆堆肥的顶部，鸟会挖一个孵化室，母鸟就在那里产下它的蛋，用土重新盖上保温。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维持稳定的温度，而无需坐在蛋上，那个土堆就会像堆肥一样，通过发酵产生热量，从而实现循环发热、均匀控温。这时候，鸟们还可以通过开启或关闭气孔，让蛋的温度就能保持在恒定的33摄氏度。这活脱脱的一个纯天然的孵化室啊！整套操作完成之后，种雉会得到一个很像坟头的土堆，它的中文名字就是这么来的。第1名，白蚁宫殿。这些小家伙叫大教堂白蚁，是一种生活在澳洲北部地区、以草为食的收集白蚁。一旦你看到它们的巢穴，你就会明白为什么它们会有这样的名字。大教堂白蚁的个头并不大，但是它们却能够用泥土建造出相比较它们的身体而言非常巨大的房子，而且没有建筑师，没有蓝图，这建出来的房子是不是看起来跟大教堂十分相像？这样的房屋最高可达5米高，寿命长达100年之久，而且它们建筑的速度是如此之快，有时候1周就能增高近1米。它们的建筑材料主要有白蚁的排泄物、泥土和木材等，既防水又足够坚固，还能够抵挡它们所面临的各种压力。更加不可思议的是，目前发现的最大的白蚁丘居然比英国国土面积还要大，是台湾面积的6倍，相当于4000个胡夫金字塔的大小，支持着超过2亿只蚂蚁的生活，是妥妥的蚂蚁帝国。然而，你肯定不知道的是，这些大教堂白蚁实际上并不真的住在他们建造的这些宫殿里，真正的巢穴其实在这些高耸的蚁山的地下。即便不是前面说的极端情况，一个普通的蚁丘里也住着100万到200万只白蚁。如此庞大的白蚁群落很容易遇到氧气供应不足的问题，而这些蚁山其实就像个空调系统，地表建造的错综复杂结构能帮助新鲜空气进入白蚁的地道。
这样的设计为白蚁数量的大幅增加提供了充分的条件。这大概就是生物的生存智慧吧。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不知道以上的10个最神奇的动物巢穴，哪个让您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一起交流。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不要忘了点赞加订阅，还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哦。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